山西实习摄像师，女嘉宾上官23岁，同样来自山西，是一名学生。来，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都谈了6年恋爱了。对，对。那你们得什么时候就开始谈的呢？就是高中的时候吧，其实也不算是谈，就是当时经常一起学习啊什么的，然后上下学，然后一块儿去玩这种。高中同学。对。其实6年我们的感情真的挺不容易的，但是现在我越来越觉得我们之间的一些矛盾、一些问题根本得不到解决。什么矛盾？什么问题？说说吧。就好比就刚开始前段时间那个2月份那个情人节吧，因为刚开始前3年的时候嘛，他总会是给我制造一些惊喜、浪漫什么的，但是后半年嘛就越来越淡，越来越淡。我都已经发朋友圈暗示过他了，但是当天我就等了一整天，他一直没有接我的电话，没有回我的微信。我的朋友们都已经收到了礼物，但是他却一天都没有理我，我在家特别伤心。那我当时晚上不是给你发红包了吗？你是给我发了个红包，我本来收到他的红包挺开心的，我说还知道给我发个红包什么的，结果我一打开红包发了个5.2块，知道我当时是什么感受吗？我真的，你发5.2块还不如不发呢。哎呀，咱俩这个点真的不一样。我是觉得他发这个5200万也没用，因为发来那叫红包节，你们要过红包节可以，你们要过情人节，首先是人吧。之前很多的情人节我们都是在一起度过的，一起约会啊什么的。然后现在我觉得我们就这种关系已经不需要那种就表面上那些东西来维持。然后正好我当时工作也挺忙的，然后晚上回来之后，我想的给他表示表示呗，给他发个红包，但是微信零钱当时就几块钱，然后我就想着象征性的发一下吧，我觉得他应该懂我的然后没想到他生气了。然后给他，可是我就是想要一个小礼物而已啊，你哪怕不发，你第2天补给我也行啊。你发5.2块算什么呀？你们俩6年不会就为这一个破红包发多少钱在那儿较劲吧？这事儿也就不说了吧，后来我也就原谅他了。然后当时那几天也是心情不好嘛，然后刚好有个兼职的活动，瞅着个周6日我就出去就是排解一下。说起这个兼职，其实你知道我是挺反对你做这个兼职的。干嘛反对人兼职？就是他这个兼职就是一些礼仪模特呀之类的。那我喜欢呀，我去做不行吗？那你前段时间不是考了那个瑜伽证了吗？那个瑜伽老师呀、舞蹈老师都挺好的，加上你本身也是学舞蹈的，对你个人的专业也发展也挺好的。你跟我说句实话，为什么不希望他做礼仪模特？就是觉得穿太少了。现在都什么社会了，你还不能接受老古董啊？你思想不是说我思想怎么样，主持人就是有一次是这么个情况，就是他当时在做一个酒会的一个兼职，他也没跟我说，他就自己就过去了。然后当时正好是我一个朋友在现场，然后就看见他了，然后看见他穿那么少在那儿，就感觉挺不好的。酒会得穿多少啊？就是一个酒品的展示，穿那个泳衣进行酒品的展示。关键当时正好我朋友回来就跟我说了，他说你女朋友在外边怎么样，让我注意一点。然后当时我就觉得挺尴尬的。你就那么在乎他们的看法吗？我又没干嘛，你干嘛那么激动，那么怀疑我？就是他有一次做兼职就很晚嘛，然后我说那我去接你吧，然后我就大概提前半个小时左右去商场门口等他，然后等了大概有1个小时，商场门都关了，他都没出来。然后我就给他打电话，我说哎你这干嘛呢？然后他当时跟我说他在外边玩呢。主持人，当时的情况是这样的，就是那天我们也是好几个人一起去出了一档活动，出完活动以后，我们就是好多男生跟女生嘛，我们就说一起去放松一下，因为真的当天太累了。然后他就一个电话打过来就要打扰我，因为我这个人嘛，我是把那个朋友跟对象分得很清楚，我要是跟朋友在一块儿的话，我就不喜欢带着对象，因为跟朋友特别玩的尽兴啊，为什么非要带上个对象？不是，为什么带着对象就不尽兴了呢？而且我主要是人家们都没带啊，我带了他去也玩不好，而且为什么玩不好？玩什么玩不好？我主要就是觉得不太方便，我觉得很尴尬。有什么不方便？
就是他们不认识他嘛。你们俩都谈了6年了，他们还不认识他呀？有一部分人，有一部分是新交的朋友，然后不认识他，然后我就没让他去。那我是你男朋友，我准备去接你回家，然后你跟我说你在玩，然后还不让我去，我去。可是我跟他们在一起很安全呀，我待会儿就回去了，我都告诉你了，你还要来？去了吗？后来没有呀，不让我去啊，不是挺好吗？这男朋友这么听话，你看。反正我觉得他还是对我的关心太少了。这还关心少？您出活动，人家接你在商场门口等1个多小时，您出去玩去都没通知人家。那只是偶尔，大多数时间他对我的关心太少了。啊，主持人，我觉得问题不在这儿啊，在哪儿啊？跟他一块的有她那个一个男闺蜜，然后我就觉得他不想让我去说话负责任啊！你什么时候又多了个男闺蜜呢？那是上了大学以后才有的呀，而且我跟他之间根本就没有什么，用得着你去怀疑猜测我吗？你跟他之间没什么，整天抱着手机从早上聊到晚上。我跟他聊工作不行？不是你一大学生，非得是聊点别的才行。不是你一大学生，你什么工作呀，孩子？你告诉我。就是在外面兼职嘛，就是兼职的活动，我是给他发的。哦。而且我跟他认识吧，就是因为有一次我过生日嘛，然后我跟我朋友，因为他当时也不在，我朋友就陪我过生日去了。啊。然后当天那个男生是在一个餐馆当服务员，我朋友就见他就是挺高的，然后挺帅的，然后就想跟他接触一下，然后就让我去帮忙要微信。然后不是你朋友想接触，为什么是你要微信？他不好意思嘛，然后我就豁出去啊！我长这么大我也没干过这事儿，我就去要了，没想到他俩就聊了2天，就不欢而散了，也就没什么可聊的。但是我俩就聊得挺投缘的感觉，挺有缘的。我的天哪！就他是你男闺蜜了是吧？对，就是他那段时间也是想辞掉那个工作，因为那个工作确实挺辛苦的嘛。是。然后他看我朋友圈发的一些兼职，就问我打听，然后我就告给他了一些，给他发活动啊什么的。然后有时候我们2个也一起出嘛。啊，就是这种关系啊，纯洁的友情。对啊，我觉得可是他就是不相信我嘛。就不听我说。你说我俩平时也不是经常见面，虽然在一个城市，但是不在一个学校。为啥不经常见面？因为他周1到周5有课嘛，然后好容易有个周6周日，我约他去看个电影，然后电影院那么100来号人，全是黑的，然后就他一个人手机一直响，还老闪，就拿着手机跟人家聊天。你说你从我的立场上想过吗？我真的就只是跟他聊工作的事儿。见过她男闺蜜吗？见过。帅吗？就那样吧。他就老是这样。确实男闺蜜对吧？就是男性的好朋友。来，有请男性好朋友，来，有请啊！主持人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好，这是你好哥们儿。好朋友吧，非常好的一个朋友啊。哎，你谈恋爱了吗？我没有谈恋爱，但是我现在在追一个女孩子，有喜欢的人。追一个女孩？对。那女孩是单身的还是有男朋友？单身啊，当然单身。追的怎么样？快追到手了吧，差不多。那你女朋友要知道你有这么一个好的女性朋友，她会不会介意啊？到时候我跟我女朋友在一起的话，我会把这件事挑明的，也就会介绍我好朋友给她，因为我们俩的关系挺好的。希望她不要吃醋吧。要万一那个女朋友吃醋了呢，就跟这个小子一样，她吃醋了呢，怎么办呢？万一的话，那我就宠她，爱她，让她不吃醋。不是，她就是吃醋。她说了，反正你对我再好，我都不行，你就不能有这么一个好闺蜜啊？你怎么办？我是一个非常重视友情的人她是我非常好的朋友，我觉得。然后如果那个女孩子也是喜欢我、爱我、理解我的话，她觉得我会太在意这件事情。明白了，听见没有？如果你喜欢她、爱她、在意她的话，你应该不会在意这种事情。但是他俩做的这些事儿，怎么能让我不在意呢？好吧。再问一个问题。来，如果她没有这个男朋友，你会追她？我会一直陪在她身边吧。说明白点嘛。如果她没有这个男朋友的话，她是单身，你会追吗？不会。为什么呢？因为我不喜欢她。你不喜欢她，你要陪伴在她身边，啥意思呀？
难道就没有那种纯洁的友谊吗？你们之间纯洁的友谊就是送他那么贵重的手表吗？什么手表？就是他过生日的时候送了他一个3000多块钱的手表。哦，这个手表情况是这样啊，因为那会儿上官介绍了我份新工作，然后这份新工作的报酬还挺多的，那天也正好他过生日，就买了份手表给他，表示一下对他的感谢，就是感谢而已。好，那你知道他过生日，我都给你解释过了，你就根本就不听。你解释什么了呀？你就是不相信我呗，你从头到尾就是不相信我。你过生日那天，你知道当时我在家等你吗？然后你还跟他出去吃饭去了。我当天不是心情不好吗？他们知道我生日，然后就拉我一起出去玩了。我也不知道你在家等我呀。那他送你块手表，你就高兴了呀？我当时已经很累了，我回到家，然后我就直接去休息了。你就不能理解我一下吗？那我问你啊，你作为她的男朋友，你真的尽心尽责了没有？不是，我们俩这件事用得着你来管吗？那个好，先平静啊，这个啊，回去吧，别裹乱了，好吗？谢谢啊，回去。我觉得，就我们之间这些矛盾什么的都没有解决啊。然后吵架这一段时间，我也在不断想，我们之间到底是相处方式出现问题，还是哪里出现问题啊？然后一直得不到解决。我生病发烧的时候你在哪？我那天感冒发烧到40多度，我一个人从寝室去我们学校的那个小诊所，我给他打电话他也不接。你知不知道我一个人拿着吊瓶去厕所也是我一个人拿的？那时候你在哪儿？你的工作有那么重要吗？你们俩学校离得多远啊，孩子？不在一个区。有多远嘛？差不多20公里吧。20公里不也很近吗？因为我觉得今年我就已经毕业了嘛，然后实习了也大概有大半年了，我整天想的都是要为我们以后好好打算一下，然后就是可能没有太多的在乎他的感受。男生承认说对他不是那么关心，对吧？你觉得你不关心他，不至于让他这样，是吗？对。我也是女孩子啊，女孩子最希望的不就是男生的一点关心，过节过啥的送一点小礼物表示一下吗？我就很容易满足啊。但是你连最起码的这一点都做不到啦。你觉得我们之间就要靠那些所谓的礼物来维持吗？可是你就算骗骗我也行呀，你根本没有好吗？好了，别哭了。好了。我只不过就是想让你多关心我一点。我觉得咱们真的在一起6年挺不容易的。问一句话啊，就是闺蜜其实都达到了你对男朋友的标准要求，对吧？对，关心、暖陪伴、呵护，是还是不是？闺蜜是不是都达到了？但是那是普通朋友之间的关系。普通朋友怎么会这样呢？因为他经常不在，我这个人我真的特别害怕孤独，在我需要他的时候他就不在，只有我的好朋友来陪我。行，听明白了。男生你听懂了吗？听懂了啊，听懂了哈。哎，你们看怎么办吧？来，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我问男朋友几个问题哈。刚才赵川老师问你，你明白了吗？你回答这个问题，你明白了吗？明白了。明白什么？我明白，可能是时间越来越长之后，我对我女朋友的那种关怀啊什么的，可能没有之前那么多了。但是确实有一些客观的因素在里边。停，怕就怕但是后面的话。你前面既然认识到了问题，你又来一个但是。我告诉你吧，正是因为男闺蜜的出现，才让你不得不面临这个现实的问题。你对你女朋友的确是关心少了，
如果关心多的话，居然一个城市过成了好像异地恋一样，说你很忙，居然在他生病的时候你不在身边，你缺位了。你貌似顶着一个男朋友的这个称号，但是你没有做到男朋友的那些事实。相反，有一个又高又帅的、懂得体贴关心的朋友，异性朋友出现了。我们暂且不说你女朋友现在是什么样的心理，但至少她的防线在被那个小子是一次又一次的在进攻。如果说你还是在找各种的理由、客观理由说但是后面怎么怎么，那我劝你放弃这段恋情，把真正的爱情的机会还给有这个资格或者说有这个能力、有这个想法去做的人。我们举几个例子，同样是特殊的节日，在情人节你只是做表面的工作，甚至于连表面的工作都不愿意做得很充分，在晚上没有一起过情人节，要见到人没有，见到了5.2块。我们比的不是这个价格，但就能够感觉到这种心意没有。第二，恰恰都是你每次不在而最需要你在的时候，都是那个男孩在出现。这么危险的事儿，你居然还能这么淡然处之的，只是说我很介意，我很生气，但你不做出任何的改变，可见他在你心目中的位置没有那么的重。如果换成我，如果是我的女朋友面临这么一个竞争对手出现的话，我马上我装 A 的装到，我也做到对他的陪伴呀，我也知道我的问题出在哪儿了呀。小伙子，扪心自问，你对他的关心是不在了，但背后是你真正还有那么爱他吗？如果真是没有的话，不要勉强，爱情这事儿绝对勉强不来的，对不对？我来帮女方做一个男闺蜜方面的测试，你也听着哈。我问女方几个问题啊。你在跟你的男朋友吵架的时候，会不会第一时间想到男闺蜜，然后发信息给他？我会，我跟他说过。好，你们对彼此有昵称？没有呀，就是直接叫名字，直接叫名字哈，那就不算有昵称哈。动不动会找他帮忙，比如说修个电脑啊，或者去搬一个什么比较重的这种的东西，你都会去找他帮忙，不会找男朋友对吧？因为男朋友没时间。OK， 好，最后一个问题，晚上10点以后，你们还在闲聊、发微信，甚至睡觉前会互道晚安，有吗？我觉得也不是每天都是这样的，但是偶尔会。偶尔的频率是什么样的？也不是很高吧，差不多适中。一个礼拜几天？一个礼拜有3、4天的样子。7天有3、4天，再跟他10点以后发微信，然后道晚安。做完以上的测试，我给一个答案，这不叫男闺蜜，就是云备胎。通过你对他秒回微信，通过你有什么问题都会向他倾诉，包括你男朋友对你怎么不好，他为什么会知道，一定是从你的口中给了他这些讯息。所以说他之所以能够这么紧密的关心你、陪伴你，是因为你把这扇窗户打开了，给了他机会，所以他才能够接近你、靠近你。如果你始终是有着自己心理防线，一直紧关这扇窗的话，他不会成为你的男闺蜜。男生你要意识到，现在局面就是这样。而且我给你的忠告是什么呢？不是说6年以上的感情就不需要经营，不需要浪漫了。浪漫是要细水长流的。你没听说过7年之痒吗？如果在最危机的时刻，你还在肆意妄为的去放任你们的感情，你最后收获的就真的就是男闺蜜啊。如果之后再有另一段感情的时候，你不能用这样散漫的态度去面对这段感情，否则最后只有自己伤心而已。还有就是想最后忠告女生一点，就是如果你在真心真意爱一个人的时候，那你就要为他守住这扇窗。如果你觉得我不爱了，你就大大方方直直白白告诉他，你对我不好，我想要寻找其他的爱我的男人，说出来没有什么可耻的。让我们大家现在觉得心里面不舒服的，反而是你这种隐隐藏藏、遮遮掩掩，知道了吗？好，谢谢二位。这个男闺蜜的出现起到了很好的一面镜子的作用。的确，当你爱一个女人的时候，你要想尽办法为她做点什么。
而你的确有点冷落了她。但这不是最重要的。如果一个女人在你不在身边的时候，因为需要陪伴而让别的男人趁虚而入，这个女人迟早不是你的。姑娘，人生是要有主次的，你太多的地方不分主次。大学生凭着自己的努力挣钱买自己喜欢的东西，这也没有错，但是不能本末倒置。你是个学生，你主要的责任在于好好的读书，将来找份好工作，适当的兼职是没有问题的。但是整天只知道所谓的应酬和兼职，而忽视了学习，那是本末倒置。虽然我根本不相信男女之间有所谓纯粹的友谊，但是如果有一个所谓相对于较好的男性朋友也可以理解，但如果好的主次不分，超越了和自己男朋友之间的爱和关系，那都难免让人生疑。我很喜欢一句话，当世界上我真正爱的那个人出现了之后，其他的人就都变成了将就，而我不愿意将就。但是你是个太喜欢将就的人。当真正爱一个人的时候，一定是排他的。当如果你的男闺蜜在照顾你的时候，你应该拒绝他。这样的女人才真正的最可爱，因为她有主次之分，她有是非之别。一句老话送给你：若爱请深爱，若弃请彻底，不要暧昧，伤人伤己。这事儿其实很简单了，已经。其实最大的错知道在哪儿吗？不在有没有男闺蜜。你也一样哦。圈儿刚才其实做过分析，其实男生先淡了，女生又守不住寂寞。其实情感是互动的呀。我相信在一起谈了3、4年恋爱的人，从高中开始就是这种爱呀，或者叫喜欢。然后到有一天点破，到他们读了大学，在一个城市读书，曾经何等火热的燃烧过呀！你们淡没淡，你们心里不清楚啊。所以你们真实的面对自己吧，咱们都说点实话。来吧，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60秒。我觉得我确实是舍不得，因为你这几年对我的关心确实变少了。所以可能出现了那么一个男闺蜜，我只是比较习惯他对我的照顾，但是我心里面真正在意的人一直都是你。说实话，这半年来我压力真的挺大的，包括去实习，每个月要在2个地方来回跑，然后包括跟你吵架各种事情，我真的不知道我每天这么忙，我每天是在忙什么。我觉得2个人谈恋爱肯定要经历不同的阶段，每一个阶段都有每个阶段的重心。我觉得我们之间应该这么长时间应该能够共同度过这一段时间，但是我就最后却是这样。哎呀，请亮灯吧。谢谢2位，请回吧，谢谢你们。来，请关门，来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请开门。我们的爱情到这儿刚刚好，剩不多也至少。行了，诚实的面对自己，幸福就离你不远了。了解下。